进来吧。你把右边的裤子都脱掉吧。啊？睡上来吧。裤子脱掉？对，有内裤。啊？内裤要穿着，然后把外裤都脱掉，鞋子也要脱掉。就脱一边裤子可以吧？可以啊。然后你睡上来，头在这边。睡上来吧。你是为什么来看病啊？没有脚痛。就右边脚痛是吧？对啊。你把这个衣服扯开吧，扯开一点，你把遮住我了。好，你把这个腿这样立起来，对对，这样。你这个袜子能拉下去点不？这个袜子。脱掉可以。对，脱掉吧，脱掉。小腿，那天早上起来的时候，你有没有觉得右边腿比左边腿会肿一点？我那天还测了一下，我感觉好像没有哎。它底下如果说深静脉血栓的话，形成跟那个血脂有关系吗？有关系。有血脂的人可能更容易长血栓。欣姐，它这个地方是斑块吗？这个是的，它是有点小的斑块啊。他说他腿痛，就是有血栓吗？我就看到这个地方有斑块啊。把这个裤脚往中间提，右下肢动脉多发细小斑块形成。病人在我们眼中确实是没有性别的。就像我之前给一个19岁的小男孩做阴囊的时候，确实完全没有性别。如果你有性别的话，这个病人完全做不了。以后上急诊什么病人都有，就是也对我自己也是一个锻炼吧。